啊，这时候抗风照，白天模式，骑脚踏车，努力踩，哇！这样的风很大哦，但是不知道，应该是没有很强。不要的，林姐后来拿了75号，这个50块钱，我放进去喽，谢谢啊。拜拜。哦，现在风比较小，但是单车用挂脖子的方式，这样子的方式，哦，现在风比较大哦，咻咻咻，不知道有没有咻咻咻的声音，应该是没有哦。因为摩托车骑得这么快，也都没有那种咻咻咻咻咻的声音。对啊，骑单车用抗风罩的罩子这样骑起来，我觉得应该是非常好的。对啊，所以。